一朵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做我刘星辰的妻子，无论富贵贫穷，无论疾病苦难，我们都要在一起，永远不分离，好吗？我帮你把戒指戴上。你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你白白死去，我会让那个害你的人付出代价的。这儿好冷，你肯定很害怕吧？你别怕，等我完成该做的事情就来找你。到那个时候，我们真的永远就不分离了，好吗？真不敢相信，一朵已经离开了我们，再也回不来了。星河，你说，咱们跟孩子取个什么名字好呢？星辰现在肯定也没有心思想这个呀，咱们就帮他想一个吧。听我爹说，一朵出生的时候，村里的野花都开了，大家都哼着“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”，所以好叔才给他取了一个名字叫“好一朵”。现在春天来了，桃花都开了，就叫朵朵吧。桃花朵朵开。这名字好，一听就像阳光一样明媚。只可惜他妈妈不在了，爸爸身上又背着案子，孩子该怎么办呢？星河，星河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呢，都有我呢，我呢会尽全力照顾朵朵的。我们就把朵朵当做自己的孩子来养，别的孩子能够得到的爱，朵朵一样都不会少的啊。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梓潼。我不知道说什么话才好，总之，
遇见你是我这一辈子最大的幸福。喂，护士长。星河，你弟弟不见了。什么？星辰不见了。星辰不见了。走。哥，这几年我做了太多对不起你们、对不起一朵的事，我早已死不足惜。但一朵不能白白的死去，请你照顾好我们刚刚出生的孩子。你对我的恩情，弟弟只能来世再报了。一朵不能白白死去，他这是要去干嘛？他不会找何美琴报仇去了吧？啊！梓潼，那你去找我爹，我去何美琴家。好。